一台40多万的国产 SUV 上市1年多了，还动不动月销过万。放在以前啊，这是很多厂商想也不敢想的。但是理想 L9它做到了。所以我今天呢，就来以一个奶爸的身份，实际的体验一下这台理想 L9，看看它到底是不是你们说的那么好。第一个环节，大家来找茬。因为我们之前呢是买了一台理想 L7当工作车的，所以拿到这台理想 L9，我的第一反应就是先看看和我们这台 L7有什么区别。首先，两台车尺寸 ，L9 轴距3.1米，L7是3米，相差10公分。车长 L9是长了20公分左右。然后外观部分一个大的差异就是轮毂，理想 L9 大了一圈，也更宽。说实话，如果我不告诉你答案，你能一眼分清这两台车谁是谁吗？座椅布局，理想 L9 是只提供6座设计的，而理想 L7是5座。是不是 L9 的6座一定更好呢？这里先卖个关子，等会再说。那屏幕方面，理想 L9 它用的屏幕材质是 OLED 的，而理想 L7 和 L8 呢用的都是 LCD 的。理论上 OLED 它的显示效果更加的细腻，特别是黑色，理论上。然后 L9 还多出了个香氛、小桌板和车载冰箱，多了5公里续航。顶配车型多出了自动上下匝道的功能，没了。这基本上就是理想 L9 比 L7 多出来的东西了。如果是和 L8 也就是6座版 L7 比的话，那差别就更小了。所以回到开头的问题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人买理想 L9 呢？总结下来就是彩电、冰箱、小桌板。这是我女儿刚满4周岁，如果你知道我花了多长时间才把她从这台理想 L9 上拉下来，你就知道带小孩长途开车这台电视有多管用了。理想肯定不是第一个在车上放小电视的，但是把车载小电视变得这么好用的，理想可能还真是第一个。它可以通过副驾的屏幕直接控制同屏或者单独播放视频，清晰度和内容也都没得挑。然后这里是理想 L9 的小冰箱，这个呢是理想 L7 和 L8 都没有的功能啊。它虽然没有办法让你在车上做午饭啊，但是当你在炎炎夏日，你给你的客人拿出一瓶冰镇饮料的时候，它带来的那种惊喜感，应该能够让你嘚瑟很久。至于小桌板，有过在车上加班经历的，应该懂我在说啥了。好的，老板，我马上办。什么叫移动办公？理想甚至在靠近桌板的地方准备了220伏电源，看真的我哭死。这些功能可能看起来很简单，但实际上在40多万这个级别呢，依然是很少能够看到有厂家可以把它们做得很好的。那如果不是原厂提供的话，你自己想要改装非常吃力，而且不讨好。那理想在他自己的产品课里面就提到，他们眼中的好产品就是能够想用户所未想，甚至是能够提供一种向往感。我觉得别的先不说啊，这个冰箱、彩电、小桌板确实是做到了。更宽敞的空间，再加上 L7、L8 同样具备的舒适感、智能化。如果你是和我一样的奶爸，白天上班想省点油钱，晚上回家想在车里享受一会儿私人空间，周末出去玩想让孩子高兴，让老婆省心，让自己开得舒服，想要外放店、烧烤、露营、喝冷饮，偶尔还想就地加个班，你会发现除了理想 L9 还真是谁都看不对眼。所以 L9 卖得火好像也不是那么难理解。当然在体验过程中呢，我也发现了一些和理想 L7 一样，甚至是这台理想 L9 独有的一些问题。比如拿理想最骄傲的舒适性来说，这台车转弯掉头的体验就很不舒适。理想 L9 的转弯半径高达 6.15 米，在3车道的马路上一把打不过来是常事儿，在一些狭窄的直角弯也非常容易发生剐蹭。我们同事之前开 L7 下地库的时候就撞到了前保了。同样的场景 ，L9 的压力估计会更大，你可千万别说大车就这样。之前我们公司那台 ID.6 轴距也是接近3米，但转弯半径就只有5.2米，相当于转弯直径比理想 L9 小了2米。再比如这个第2排的独立座椅，看起来很舒服，配置也很高，但是我想说的是 L9 它实际上打破了我对这种6座车的美好幻想啊！为什么这么说呢？首先就是这个扶手太短了，实际上并没有 L7 上的那个宽大的扶手呢搭在上面舒服。另外这个 L9 专属的电动腿托，实际体验下来呢，我觉得并没有 L7 上的那个电动脚踏板来得更舒服啊。而且因为第2排的坐姿比较高，第一次带我同事体验的时候呢，他坐在这甚至是告诉我有点晕车。我发现理想 L7 和 L9 有一个共同的问题，就是我在主驾位置都经常会有一些晕，特别是在城区，哪怕是调到运动模式，理想这套底盘还是非常的软，就像开船一样，晃晃悠悠，晃得我头昏。难道理想眼中的舒适就是纯粹的软吗？
到这里，这台理想 L9呢，我也体验的差不多了。让我感受最强烈的就是它的高科技感、高舒适感，尤其是冰箱、彩电、小桌板。我相信这也是很多 L9车主选择它的重要原因。不夸张的说，已经上市1年多了，这台车呢，在40多万这个价位，依然是拿着望远镜也找不到对手。其实试过了理想的好几款产品之后呢，让我印象最深的其实是他们的产品开发思维。很多人几年前可能和我一样啊，并不看好喜欢口出狂言的理想以及这一家不走寻常路的车企。但是理想最终是用销量证明了，客户就是上帝，绝不是一句口号。当别人还在纠结于运动性能的时候呢，理想它专注的把舒适打造到极致，让你一坐上车呢就能感觉到，而且能够认可它的舒适感。这是绝大多数车企没能做到的。所以红海只是假象，在挖掘消费者的需求方面，汽车行业还有很多的事情可以做，它和技术研发一样重要。而市场和消费者最终也会奖励那一些不随大流、敢为人先的品牌。